上个视频你把我的金箍棒给弄坏了，我随便修一下，好像又可以玩了。嘿嘿，我也有金箍棒，你哪来的？你不知道吗？这是你拍视频弄坏的，我把它修好了也可以玩。可惜没有我的这颗长，太短了吧？长算什么？要比就比威力啊！你威力是吧？行，来呀，来呀！好，我让你修好。你上次，这下看你怎么修好。你耍赖是吧？我又来收破烂了。破烂都把它捡完了，我捡什么？哎，这有个手机。